西汉时期司马迁的《史记十二诸侯年表》载，齐、晋、秦、楚齐在成州为镇，封或百里或五十里。晋祖三河，齐赴东海，楚借江淮，秦因雍州之故，四海迭兴，更为博主，文武所抱大风，皆为福焉。也即在司马迁等历史学家看来，在春秋时期，齐国、晋国、秦国、楚国是四个最强大的诸侯国，也即春秋四大强国。就春秋四大强国来说，晋国在晋文公称霸之后还维持了霸业上百年，并且在晋楚争霸中占据了上风。与此相对应的是，第一个称霸的齐国却在齐桓公后走向衰落。那么问题来了，为什么晋国可以称霸上百年，齐国却一代而衰呢？一，首先在春秋战国时期，君主是否贤明对于一个诸侯国的整体实力存在较大的影响。就晋国来说，在晋文公之后，晋襄公时期先后在姚之战和彭衙之战中大败秦国，继其父为中原霸主。晋景公时，晋国在邲之战中败给老对手楚国。不过对于这一时期的晋国，却在安之战中大败齐国。在积蓄实力后，晋景公在位时的晋国还一度攻入楚国本土。晋厉公继位后连败秦、狄，并在鄢陵之战再败楚国，复霸天下。晋悼公时，国势鼎盛，军职旺盛，独霸中原，达到晋国霸业的巅峰。由此非常明显的是，对于晋文公之后的历代君主基本上都是非常有作为的。而进一步来说，正是这几位贤明的君主促使晋国可以维持霸业上百年。同样的情况也出现在战国中后期的秦国君主上，正是秦孝公、秦惠文王、秦昭襄王的连续六代明君，促使秦始皇可以用九年的时间就歼灭山东六国，建立秦朝。不过就齐国来说，虽然齐桓公可以和晋文公、楚庄王等君主相媲美，但是在齐哀公之后，齐国却陷入到内乱中。根据史记春秋等史料的记载，齐桓公生前曾经立公子昭为太子，但是在齐桓公病逝后，五公子公子无亏、公子昭、公子潘、公子元、公子商人各率党羽争权。三，在此背景下，齐桓公之后的齐国陷入到内乱中。比如齐孝公死后，其子被公子开方杀死，公子潘夺位，是为齐昭公。齐昭公死后，其子舍在位近五个月，就被公子商人弑杀自立，是为齐懿公。此次动乱之后，齐国国力衰落，齐桓公霸业告终，一连串的争位至此结束。但齐国因此国力衰落，只能跟随晋国与楚国争霸。和齐国相对应的是，晋国在晋文公去世后，历代君主维持了内部的稳定，并且在即位上都没有发生较大的内乱。也即齐国因为内耗问题而逐渐衰落，促使了继承齐桓公霸业的机会。等到晋国强大后，齐国只能选择跟随晋国了。四，最后在整体国力上，晋国也要明显超过齐国。就齐国来说，疆域主要在今山东省一带，如果齐国想要东进中原的话，还要受到鲁国、宋国等中等诸侯国的阻挡，也及齐国缺乏扩张的空间。与此相对应的是，晋国鼎盛时期，地域囊括今山西省全部、陕西省东部与北部、河北省中部与南部、河南省西部和北部、山东西北部、与内蒙一部的广大地区。对于春秋霸主晋国，不仅占据了人口密集的中原地区，还能够向北边扩张，促使自身的疆域面积和人口数量都超过齐国，这也是晋国能够称霸上百年的关键。而晋国一旦强大起来，不管是齐国还是秦国都会被长期压制。文秦淮历史更多内容，欢迎关注微信公众号秦淮历史。